the show, can't you?我们生活的地球是一颗美丽的星球，我们生活的台湾是一个美丽的岛屿。走进大自然的怀抱，仿佛回到母亲的怀里，身心的压力、病痛立刻被爱消融，被爱充满与滋养。让我们一起走进大自然。Hello， 嘿，好多水鸡、水鸭。我们今天来那个叫什么？林美石盘步道啊，然后现在站在叫做礁溪草南湖边，这个叫草南湖。我们在林美石盘步道的入口的这一条进来的路上啊，旁边是一个那个高尔夫球场，然后走进来这里就是水南湖。水南湖也是一个自然生成的堰塞湖吧，感觉是吧？是不是？对啊，我们山上好多的湖都是堰塞湖嘛，对，但是这个湖我们已经每一年来，它都是有自己特别的每一个季节不同的风貌哈。今天来这是一个叫草绿色，好好听啊！你听啊。各种声音有没有？有没有？有吧？然后我这个敲到还有声音，铁栏杆敲到雨伞的声音。今天有绵绵细雨，哇！大家有福了，听到这种鸟叫声，真的是如仙境一般。在绵绵细雨朦胧的雾气中欣赏这片美景，然后听鸟儿唱歌，还有一种回声，很空灵，真好。怎么没有再唱下一句？来吧。没有有哦，在那边此起彼落。哇，这个湖面好漂亮，里面好多鱼啊！你看，有鱼，有鱼，有水鸭，有小鸟。你看，它又唱了，然后还有很多。那个鱼在游泳的时候有涟漪从水底下上哇，有一条鱼这么激动的，看到吗？哇！所以你什么时候要上来弄一个这个涟漪的不知道，反正我们就是等着大自然自然的呈现啊，等着，就是等着。觉得很妙就没有刻意了自然呈现。我看到他们在那个枝头上飞来飞去，飞来飞去，是什么鸟这样叫声这么好听？从来没听过，而且声音好响亮。对，而且这里有一个回声。对，你在那个水鸭，可爱的群。有啊，你看这只，好可爱。它游过来的时候，尾巴还有带一条线，有没有？后面还有一只跟着，你就会觉得说，后面这一只是谁呀？比较小。左边还有一群，现在又游出来。然后你看这里有个湿地，我就很想要走下去，有没有？我等一下拿登山杖，然后这边有一块湿地，
这边的一块湿地，就很美。哦，这快要受不了的美丽的让人心动的感觉，感动心动。好，我要在这边录影一下。好啊。刚刚是录音嘛，那群都是 baby 都不敢游出来。是哦，他们在树丛里面呢，一群。一块鹿现在有，它又飞回来，哦在，这边叫，好好听。我们今天来探险的，或者是探索林美石盘步道，已经里面这个修理了维修很久了，对。哦，起码1年吧。好，那整治的很厉害哈。后面那里还有我们刚刚去的地方。对对，他就是一直在整治啦。那他到里面要整治成怎样，也没有人知道。但就是我们之前来跟现在好像就有些许的不同了。好像我们说，以前可以走很长，现开放只有900，对吧？是走去5公尺。哦，上次走到下面。上次有，我们没有走那边，但就是这边只能走到900。那我们现在进来的时间很晚了，是已经晚上6点，因为我们刚刚在前面的那个草南湖待比较久，那里很美啦，你不待久哈，出去也都看不到东西了嘛。对，我们现在进来走，那这个里头都已经铺了碎石子。我们刚刚听到有一群人走出去的哈。那群人是我们刚刚进来的时候看到他们走进来，对，在湖边的时候他们走进来，我们在湖边，所以前后我们有差半小时时间了哈。好，那我们现在就走进去，那所以什么时间都有人来了，也包括我们这个时间，还是有我们，这个也蛮奇妙的，就是，这个是刚才看到那个一样的吧。小叶子的，查不到什么的花，树。
嗯，好，那现在在走这里面有一个新的感觉，我还在感觉它那个新的感觉是什么？就是以前走这里，走觉得很原始，今天好像走这里，这些铺的小碎石，还有一些什么让我感觉到不太一样了，对吧？人工好像不太一样了。刚刚我记得以前第一次来的时候啊，有爬一个里面一个很直的楼梯啊，对，那个楼梯是一个山壁，在山壁边边。然后你那时候还会怕，就要爬上去，但是不敢下来的那种感觉很严重，所以那时候我下来的时候，我是背着下来的，就是用爬上去的面对山壁这样子下来的，对吧？对，其实很久了哈。张小豆还在。对，那有10多年了。对，以前有限制人数进来，有没有？对，有人管。对，好，那我们现在听到的声音是底下的溪流，有没有？以前门口还有人管制嘛？对啊，不能带狗进来。不能带狗哈。那我们怎么带狗？偷偷的吗？没有啊，就是帮我们把它放在背包里面，然后放在外面，他帮我们看。哦，是这样啊。所以我们并没有把它带进来走。因为他没有进来走，他始终是在外面而已。他是在外头等我们的。对，然后还有去刚刚我们去那个观景台。对，我们有那里他可以去。我们有去观景台，刚刚去到他以前就是在那个什么草南湖边。对，那边以前有一个凉亭，那里也修了很久。对，现在有开放。那现在听到比较大声，是瀑布吗？是瀑布哈。现在这个傍晚的，今天天气一直是阴天，然后山岚很美。然后我跟你们讲，现在是春天，叫惊蛰，可是台北的天气，今天最低温也是14度，春寒呢。我觉得好奇妙，为什么这么低的温度，明明就已经是叫做春暖花开了。我觉得值得研究的是东北季风为什么会在这时候造访我们台湾的北部。好，季风造成激烈。这什么？这走起来我就脚麻麻。OK 吗？你可以吗？可以啊。这没有做护栏呢。是还没有还是？不知道有没有做。做护栏走起来有点可怕。对。难怪要停这么久，这里可能崩。它那个崩塌的严重。要做完再做喷浆，喷浆还要等草长出来，要有树啦才抓得住啦。因为它排水坐在这里，将来这水这样直接冲下来，这个桥也很难撑太久。这很难撑太久。哇，它底下用的是西型钢，你看，西型钢可以撑很久。西型钢在哪里？下面这个叫西型钢，下面这个。这一整条就叫西型钢。所以木头会坏，但是西型钢不会坏。所以就一直换木头就是，是不是？要怎么样也不会掉下去就对了。你不要站那么边吧。但是我觉得这个桥旁边没有做这个算是危险。对啊。因为那上面它落石什么的，它没做到顶嘛，那随时可能它稍微有崩塌。我站在这边脚会软的。那就走。你走吧。你要我走前面。对呀。你脚会软的。好哦，所以我们
走进来了，感觉一下吧。等一下再跟大家分享。夜游夜游。